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江豹。今天还是来到这个愚公花园小区。这个小区呢是在银滩的中心，前面就是大拇指广场，后面就是淮河路，银滩的 CBD 一条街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介绍的是一套5楼半，107平的两居室，是非常大的一个两居室，还带一个立式空调，价格呢是4000，再砍一刀3800。我们一起去看房子吧。来，我们看一下这套房子，进门很空旷，就一个大的客厅，右手边有个立式的空调，然后这边是个洗手间、洗衣机、热气，然后在这边是冰箱，厨房也很大，这个客厅更大，然后这边就是南北卧室，右边是1.8米的多床的一个次卧，都做了壁柜，这是次卧。然后去看一下主卧，主卧也是1.8米的大床，然后这是壁柜，外面就是一个阳台，包起来了。我们去阳台看一下。这个太大了，这个估计有100平吧，两室的。来，阳台晒太阳。前面就是大拇指广场，这阳台挺大的。我看一下有个单子，交了物业费的应该是。哦，交的是电费。啊，这是一个落地飘窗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